谁的腿？这是他的腿。这是谁的腿？这是他的腿。这是谁的腿？这是他的腿。这是谁的腿？我也不知道。小警车，你快让开，我要走这边。让开让开，我还要走这边呢。哎呀，没有路了，还是退回来了。老天爷呀，给我个车轱辘吧。咚。哎，真的有车轱辘啊。哎呀，这不是我的车轱辘，这个不是西瓜泡泡糖吗？这个呀才是我的车轱辘。啊，这是什么呀？长长的，弯弯的，我知道是蛇。什么蛇？我最怕蛇了，我也怕蛇。爸爸妈妈，哥哥姐姐，你们快来呀，这里有蛇。弟弟妹妹们，哪里有蛇？蛇在哪儿呢？哥哥，你快看，我乔治最怕蛇了，我晕。妈妈，宝贝别怕。走水路，哎呀，不行，我又不会游泳，还是跳到这个大坑里去吧。哎，小汽车走到这儿怎么没有了？会不会跳到这个大坑里？我来看一看。哎呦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这个水坑太深了，我出不去了。卖糖嘞，卖好吃的糖。啥？卖糖的，卖糖的，你给我回家，不准吃糖。卖糖的，嘿，爸爸不能去买糖。卖糖的，嘿，爸爸你不能去买糖。卖糖的，回来。哎呀，这猪爸爸吃个糖也太费劲了，我还是别在这卖了，上别地方去卖吧。